新闻夜线聚焦一天要闻，我是主播启哥。下面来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明天起将有一批新规正式实行，包括铁路车票、养老保险、异地就医、医保结算等方面。冬季容易感冒，究竟普通感冒、流感、新冠病毒感染有何不同？专家教你识别。首批国际合作项目载荷即将进入中国空间站开展实验。美股2022年最后一个交易日收跌，全年创2008年以来最差表现。新闻夜线正在播出。从2023年1月1号开始，也就是明天，将有一批新规正式实行，涉及我们生活的方方面面。我们一起来看。明天起，新修订的铁路旅客运输规程正式实行。在明确实行车票实名制情况下，儿童旅客以年龄划分优惠标准，其中年满6周岁且未满14周岁的儿童应当购买儿童优惠票，年满14周岁的儿童应当购买全价票。从明天开始，北京市、上海市、江苏省、浙江省、福建省、山东省、河南省、广东省、四川省、陕西省等10个省市将开展养老保险公司商业养老金业务试点，试点期限暂定1年。基本医疗保险跨省异地就医直接结算经办规程也于明天起实施。明确参保人员完成异地就医备案后，在备案地开通的所有跨省联网定点医疗机构，均可享受住院费用跨省直接结算服务。明日起，我国将对咖啡机等1020项商品实施低于最惠国税率的进口暂定税率。2023年7月1号起，将对62项信息技术产品的最惠国税率实施第8步降税。工信部、国家网信办进一步规范移动智能终端应用软件预制行为。明日起，生产企业应确保移动智能终端中除基本功能软件外的预制应用软件均可卸载，并提供安全便捷的卸载方式供用户选择。新修订的深圳经济特区医疗条例在全国首次将患者临终决定权、生前预嘱写入地方性法规，也于明日起实行。其中明确，医疗机构在患者不可治愈的伤病末期或者临终时实施医疗措施，应当尊重患者的生前预嘱。昨天是2022年 A 股最后一个交易日，3大股指以红盘收官。回望2022年 A 股行情面临诸多困扰，造成全年震荡调整的态势。展望2023年 A 股市场或出现一定机会，预计行情在年中大概率处于牛熊转换期，或迎过渡和转折之年。30号早盘 A 股3大股指集体高开，截至收盘，3大股指涨跌互现，沪指涨 0.51%， 深成指涨 0.18%， 创业板指跌 0.11%。全天盘面中，个股涨多跌少，约3318只股票上涨，1557只股票下跌。沪深两市当日成交额6041亿，较上个交易日缩量467亿。从2022的全年表现看，沪指全年呈 W 走势，累计下跌 15.12%， 年线止步3连阳。深证成指下跌 25.85%， 创业板指下跌 29.37%。12月，北向资金累计净买入350亿元，年内累计净买入900亿元。通过指数表现来看的话，基本上这个成长股在今年跌幅是比较深的比较深。那么全年呢，实际上还是有2次结构性机会，主要是体现在5、6月份的成长股的大幅反弹和4季度的消费类的品种的这种消费医药板块的这种结构性反弹。2022全年涨幅排名前20的个股主要集中在新能源、消费旅游、数字经济、疫情防控。基金方面，能源和旅游2大方向获得正收益。展望2023年 ，A 股整体市场环境将进一步趋好，国内经济加速复苏，消费需求释放，新经济投资加速，以及美元贬值提振人民币汇率稳定，海外资金进一步流入 A 股。预计2023年 A 股迎来修复性行情。对于明年的整个市场指数的预期来看，我个人认为上证指数3000点到3500点区间是一个比较正常的运行区间。
分析认为，元旦后 A 股开门红的概率较大。眺望全年，整体判断 A 股呈现先扬后抑。上半年是较好的投资窗口，下半年需要关注海外经济衰退对 A 股扰动因素。如果下半年美联储货币政策转向宽松，则利于成长股估值修复。2022年是完成空间站建造的决战决胜之年，又恰逢中国载人航天工程立项实施30周年。随着中国空间站建造阶段任务的全面完成，中国人流传千年的天宫梦想一步步变成了现实。32例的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开启了探索浩瀚宇宙的新征程。我脚边的这条轨道长2.8公里，中国空间站的3个舱段就是沿着这条轨道走完了在地球上的最后一段路程，转运到了我身后的火箭发射塔架，成功点火发射升空，在距离地球约400公里的轨道上组装成了 T 字基本构型的中国空间站，完成了中国载人航天工程3步走战略的第3步。这段历程我们花了30年的时间，尽管起步晚，中国载人航天工程依然以令人惊叹的速度一路奔跑、追赶、跨越，超越了发达国家半个多世纪的发展历程。起飞，定零1503拐分2.3秒191毫秒，150 3拐分2.3秒191毫秒。随着梦天实验舱成功发射入轨，与天河核心舱顺利完成交会对接和转位，中国空间站3舱组合体完成了 T 字基本构型的建造。梦天实验舱转位控制正常结束，组合体正常启动。作为中国载人航天工程总设计师，周建平全程参与主持3步走战略任务的建设发展。载人航天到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我们空间站的建造任务，这应该是中国载人航天3步走任务成功实现的一个完美的标志。我们建成的这个空间站，我们可以自豪地说是采用当代最先进的技术，它能够满足多领域的空间科学研究的需要，它也对我们中国航天的发展产生了重大的牵引带动作用的。与国际空间站相比，中国空间站起步晚，基础有限，仅仅凭着天宫1号、天宫2号2个8吨级空间实验室飞行任务的经验，就走向了空间站阶段，并趟出了一条具有中国特色的空间站建设道路。最初的设想是2个空间实验室以后，我们打一个空间站的试验核心舱，但是从一开始我们明确的目标就是说要力争用试验核心舱作为正式的核心舱完成空间站的建造。可以想象这个技术上的难度、技术上的风险，那它就需要我们在地面把一项一项的工作做得更加充分，把一项项的试验做得更加接近天上的环境，完全照到是不可能的。大家知道太空是微重力，我们的机械臂15米长，你别说干活在地面，你伸出去它就弯下去了，翻板像个旋锁一样的了。这个实验在地面其实都做起来都非常困难。当然我们科学家的智慧，我们工程师的智慧解决了这一系列问题。我们只用了1年多时间把中国空间站3舱建成了，这应该说也体现了中国航天人的能力、创造力，体现了自信、担当。目前，中国空间站工程已先后圆满完成关键技术验证和在轨建造2个阶段的任务目标。期间实现了再生环控声保、大型柔性电池翼可驱动机构、机械臂辅助舱段转位、大型组合体控制等技术的全面突破。载人航天，人命关天，在实现一系列技术创新和突破的同时，工程全线始终将人的安全摆在第一位。通过严格把控产品质量、充分测试暴露问题、深入分析原理机理等方式，不断提升任务可靠性。
如今，空间站的成功建成，既是中国载人航天工程的一个重要里程碑，同时也是一个新的发展起点。2022年是我国名副其实的航天大年。此时此刻，仰望苍穹，在我们头顶之上400公里之外的地方，中国空间站正向全球的科学家发出热情的邀请。首批国际合作项目载荷将于2023年进入中国空间站开展实验。空间站进入到应用发展阶段后，将继续秉承开放共享的发展理念，与致力于和平利用外空的国家和地区一道，开展更多、更深入的务实合作，让中国空间站的科学技术成果造福全人类，并欢迎其他国家的航天员进入中国空间站开展实验。目前已有多个国家提出选派航天员参与中国空间站飞行任务的需求，中方也正在开展对接协调，同时积极进行培训国外航天员的相关准备工作。目前与联合国外空司、欧洲空间局共同遴选的多个空间科学应用项目正在按计划实施，相关载荷将于2023年开始陆续进入中国空间站开展实验。要把中国空间站用先进的技术建成一个最具经济性的空间站。我们的空间站的这个经济性，毫无疑问是所有空间站里面最先进的。得益于技术进步，这样我们可以大幅降低今后空间站补给的消耗，这就是高质量的发展的一种模式。国际前沿的空间科学的研究的领域，我们全部都覆盖了，也为人类空间科学的整个的水平和能力提高做出我们中国的贡献。在冬季，不少人会出现鼻塞、流鼻涕、嗓子痒等症状，是普通感冒、流感还是新冠病毒感染呢？这三者有什么不同呢？针对这个问题，国家卫生健康委组织相关领域的专家进行了回应，我们来听一下。我们说，普通感冒的话，因为它是我们正常的呼吸道定植的病毒，所以它没有季节性。对于流感来讲的话，就是我们也叫流行性感冒，所谓流行性感冒或者叫季节性感冒。那这种流行性感冒的话，它的突出的特点就是它有传染性。那在我们国家，其实流行性感冒是按照丙类传染病来管理的。那它会造成我们大面积的人群感染，就是人和人之间可能会出现这种传播的这种风险。而这个新冠病毒造成的这种感染的话，它的传播性更强，传染性更强。所以从这块来讲的话，我们国家是按照乙类传染病来管理。那普通感冒，我们就说一般来说，我们人群如果没有什么基础疾病这个免疫功能正常的这些人的话，那症状可以很快能缓解。流行性感冒的话，它就是从症状来讲肯定就更重了，因为它是这个伴随有这种就是个流感病毒感染，它可能会造成更严重的一些全身的症状，比如乏力呀、全身酸痛这样的一些，除了呼吸道这个症状以外，它还会有一些全身的这种症状。而新冠病毒感染来讲的话，除了呼吸道症状以外，它的这种全身的这个感染的症状，比如乏力呀、全身酸痛咽痛包括后续的咳嗽咳痰这样的一些症状，其实都还是相对比流感要更重一些。近期有网民反映，感染新冠病毒转阴之后仍一直咳嗽，这是为什么呢？对此，国家卫生健康委组织中日友好医院、北京中医医院相关专家进行了解读。主要是病毒性的感染之后，它呢支气管的黏膜受到一定的程度的损伤，感觉神经裸露，它对外界呢各种刺激，包括物理性的、化学性的等等的刺激呢，它呈现一种呢敏感性的增高。这种敏感性的增高呢，主要表现是咳嗽的受体的敏感性的增高。所以说，在接触到外界的各种刺激性的因素，比如说物理性的因素，比如说气温的降低，吸入冷空气，它就可以引起剧烈的咳嗽。那还有一些是化学性的，比如说我们的吸烟的烟雾、厨房的油烟等等。这种咳嗽敏感性的增高呢，它是有一定的致限性的。感染后咳嗽的处理的话，主要是避免各种对呼吸道的一些刺激性的因素另外呢，就是部分病人呢，如果症状重，应该及时就诊。
这个时候呢，要看具体的一个病人情况来说，我们应该是有宣肺还是降气，还是说我宣降这方面呢，我都要加一些药，然后呢恢复肺的这种宣降失常的一个宣降的这么一个功能啊，这样的话呢，你的咳嗽就会好一些。还有一些呢，我们也叫做这种敏感性咳嗽或者痉挛咳嗽，那么呢用一些这个清咽利喉的、清肺的、润肺的一些药，这样的话呢就能很好的解决咱们的咳嗽，还有这个咽部的这种总是干痒，然后咳嗽这种症状。过去3年，国家对于新冠感染者采取先救治后结算的方式，个人负担部分由财政给予补助。随着对新型冠状病毒感染实施乙类乙管，此前纳入医保的新冠药以及住院诊疗的费用还能报销吗？我们来看看。安徽省医疗保障局明确，参保人员新冠感染在统筹区域内普通门诊、急诊治疗时发生的符合新冠病毒肺炎诊疗方案及其他规定的医药费用，纳入基本医保统筹基金支付范围，不设起付线，报销限额，报销比例统一为70%。已开通基本医保统筹基金结算服务的定点医疗机构，临时全部纳入新冠感染门诊统筹结算范围。统一启用新冠门诊1102医疗类别结算新冠感染的门诊费用。山东省医疗保障局发布通知，指出新冠相关症状互联网诊查费纳入基本医疗保险支付范围，与线下报销政策一致。医保部门要及时结算支付互联网加医疗费用，加强智能审核，促进医保基金合理规范使用。北京市医保局经国家医保局批准，将复方氨酚烷胺胶囊、小儿氨酚黄纳米颗粒等6个药品临时纳入北京市医疗保险、工伤保险药品报销范围，报销比例按照甲类药品执行，自2022年12月18号起执行，有效期至2023年3月18号。另外，为加大对新冠感染后可能发展成重症、危重症病人的救治，近日纳马特韦片、利托那韦片也已纳入北京市医保药品报销范围，北京社区医院的报销比例为90%。陕西省医疗保障局明确，将确诊和疑似患者使用推荐的107种中成药及2类127种药物临时纳入医保支付范围，医保支付至2023年6月30号，保障确诊和疑似患者用药。湖北省医疗保障局12月29号发布消息，小儿氨酚黄纳米颗粒、复方福尔可定糖浆等36种新冠病毒用药临时纳入湖北省医疗保险报销范畴，报销比例按照甲类药品执行。云南省医疗保障局12月30号消息，云南省新冠病毒感染者用药目录试行第1版中，桑菊银翘散等41个药品已临时纳入医保支付范围，按甲类药品管理，进一步满足民众就医购药需求，减轻新冠感染患者费用负担。据广西新闻网消息，为进一步保障群众的用药需求，自治区医疗保障局将外感风沙颗粒等15种药品临时纳入全区基本医疗保险基金支付范围，按医保甲类药品报销，自12月22号起执行，有效期至明年3月22号。今天，第20届南海花博园海豚超级杯全国锦鲤公开赛暨名龟金鱼展览会在南海花博园展馆举行。南海观赏鱼交易会、金鱼品鉴会、名龟展和兰花展等精彩内容相继上线。我现在呢就在全国锦鲤公开赛的现场了。那么在我的身后啊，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蓝蓝的鱼缸，一共是有1000多条锦鲤会参加今天的选美大赛。金鱼品鉴会的话，主要就是一个蓝瘦组、鎏金组，还有长尾狮组、短尾狮组4个比赛的一个组别。然后呢，现场的话主要就是通过一个金鱼的一个体型、体色，还有一个游姿，包括一个金鱼的品种进行一个评比。本次观赏鱼文化节活动是集品评、观赏、展览、交易娱乐等功能于一体的国内有规模赛事，既有生产商参与，也有市民参与，在推动养殖产业发展的同时，更能推动商产的融合。
我们的比赛呢，加入到除了锦鲤之外，加入到那个金鱼以及那个民龟，因为这是第一次的整合。因为通常我们前面19届的锦鲤公开赛都是以锦鲤为主，希望能够办成一个综合性的宠物博览会。我们要举办这个活动呢，主要是要加强交流，提振大家的信心，来促进这个产业的恢复。那么第二点呢，也是我们一个长期的任务，就是传播我们的这个中国的观赏鱼文化。12月30号是美股2022年最后一个交易日，当天纽约股市3大股指收盘下跌，给2022年画上了一个暗淡的句号。此外，2022年也是美股自2008年以来表现最差的一年。从2022年全年来看，道琼斯指数下跌了8.9%，标准普尔500指数下跌了19.4%，纳斯达克指数下跌了33.1%。三大指数均出现下滑，为2018年以来首次。此外，今年美国股市的降幅为2008年以来最大。舆论认为，除乌克兰危机等全球性的冲击外，美国通胀飙升和大幅加息也打击了市场和投资者的情绪。美国交易平台安达公司的分析师克雷格·埃尔拉姆表示，鉴于2022年的冲击和未来巨大的不确定性，今年美股没有出现年底反弹的行情。斯巴达资本证券公司经济学家彼得·卡尔迪洛说，今年最后一个交易日证实了美股全年的情况，那就是糟糕。虽然一些分析师预计美联储加息最糟糕的时期将要结束，但也有一些人警告说，未来几个月仍将艰难。此外，由于美联储决心与持续的通货膨胀做斗争，投资者依然在担忧经济衰退。埃尔拉姆表示，现在很多事情都取决于未来的经济数据以及企业打算如何应对可能即将到来的经济衰退。目前，投资者正密切关注将于2023年1月初公布的关键就业数据。好，再来看，美国官员表示，本轮美国冬季风暴截至当地时间29号，共导致全美至少61人死亡，其中重灾区纽约市西部布法罗市的遇难者就超过了30人。持续多日的暴风雪不仅让整个布法罗市都盖上了厚厚的积雪，很多脆弱的房屋、建筑等还因为大风被破坏严重。当地时间30号，天气转暖，市政人员陆续评估房屋破坏情况。我身旁呢是一座本来就已经比较老旧的房屋，它的结构比较脆弱。那么这场暴风雪呢，就把这栋房屋整个的向左吹的倾斜，压到了左边的这座房子上。那么现在市政部门贴起了这样一个警示，让所有人远离这座房屋。另外还有一些救援和这些工作人员正在对这里进行一些评估，以便对房屋进行后续的这样的修复工作。So with the hurricane winds, it literally just was blowing everything. Like I have a 7-foot wood drift snow drift in my garden out back. Luckily it's abandoned. This was the worst of it. Yeah, no one's inside. And luckily everyone around here knew that. But still kind of scary to think that, any of these older houses out here could have toppled over at any time. 布法罗市是全美平均收入水平最低的中型城市之一。而在城东地区居住的少数族裔，更是因为长期以来面临着资源分配不均、房屋、道路等基础设施老旧落后的问题。这轮冬季风暴让他们受到的冲击尤为严重。此外，在冬季风暴肆虐之际，原本治安状况较差的城东地区又遭遇到更多的抢劫案。随着这几天暴风雪侵袭布法罗市，布法罗市政府呢是对于当地的商店和店铺发出了防止抢劫发生的这样一个预警，希望这些店铺在凌晨12点之前就要关门。近期受到冬季风暴的影响，美国多个交通枢纽的进出港航班遭遇大面积的延误和取消，而不少计划在新年假期出行的美国民众发现，他们面临的不只是航班被取消、被迫滞留机场的尴尬境地，还要迫不得已地购买天价机票。据了解，尽管美国航空、美国联合航空、达美航空等航司已宣布将在2023年1月2号前出台限制票价的措施，但不少计划出行的美国民众发现，本周的航班票价依旧高得离谱。
美国全国广播公司称，2022年12月30号从华盛顿飞往洛杉矶的单程票价起价高达$1000，约合6900元人民币，较往常高出1倍不止。从田纳西州纳什维尔飞往科罗拉多州丹佛的机票起价也超过了$600，约合4140元人民币。在本次受极端天气影响的航空公司中，主营美国国内廉价航班的西南航空公司情况最为严重。虽然西南航空已在2022年12月30号恢复正常运营，但部分航线票价仍处高位。好，更多国际方面的消息，我们来看一组国际快报。12月30号，俄罗斯总统普京签署总统令，允许不友好国家的买家使用外币支付拖欠的购买俄罗斯天然气的款项。2022年3月底，普京签署一项自4月1号起与不友好国家以卢布结算俄罗斯天然气贸易的总统令。总统令规定，如果不友好国家的公司拒绝以卢布结算购买俄天然气，他们将被视为未遵守天然气合同规定义务，合同效力将被终止。据日本共同社报道，国际原子能机构日前就日本福岛核污染水排放入海一事，公布了验证放射性物质观测数据方法的报告。初期阶段的验证结果将在2023年福岛核污染水排海前公布。报道称，这是国际原子能机构针对福岛核污染水排海一事发布的第3份报告，内容主要涉及如何对核污染水中的放射性成分进行独立检查，以及对周边环境样本与核电站工作人员所受辐射量的监测方法。好，今晚先跟大家聊到这儿。想获取更多的新鲜资讯，您还可以关注新闻叶线的触电号。明晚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